Hello，我是云盛啊，我今年40岁，我是来自阿罗萨的。一开始我听过辣木这个东西，但是抱着好奇心，那刚好呢是我自己本身的母亲呢是她有喝到冷水的罢了哈，就晚上就不能睡，一直要嗑，吃到凉的东西就要嗑，就是每天半夜一直听到她嗑得很辛苦，然后一个缘分之下啦，就我跟美珠姐我看到她有 post 这些东西，就跟她聊起过后呢，真的很感谢她，就送我妈咪一盒来喝看，就是喝这个Moringa Elixir，OK， 这是我第一次就开始认识它了。一开始喝的时候呢就很紧张，因为它早上喝一包，晚上喝一包啊。第3天的时候我还记得，第3天的时候呢，他晚上嗑得很厉害，嗑到他不能睡哦，然后那时候就很紧张。过后呢，我就问美珠姐就开了一个微信群，拉一个老师进来。在老师的时候，我就一直问他，老师为什么会这样？原来是调理的反应。在调理2、3天过后呢，突然间很神奇，就是他晚上就没有再这样嗑了，也是保持着喝2包。过后他嗑得很厉害的时候，老师有交代我是减少他的分量，让他适应一下，我就减少他的分量，变成1包。然后在1个星期罢了，就看到没有嗑了。到现在可以说，我母亲她所谓的嗑也是完全好了。所以说她晚上现在你叫她喝冰水，她很开心，她可以喝了。OK， 过后这就是让我很神奇。过后就至于她的脚，她脚是没有力的。OK， 她要蹲的时候也是很辛苦的。无端端也是看到她那个人感觉到比较轻松去啊，她脸色也变成不一样去，看到比较有活力那种哦。在这言之下，真的很感谢美珠姐给我这东西，然后也是我们一直有给她这样喝下去啦。然后我自己本身呢，也是因为忙碌工作过后，也是看到我们试了这样，我自己也是拿来 try 喝了，真的对我们的睡眠，对我们的精神真的有很大的改善。包括我有高血压的，OK， 很多高血压的人呢是喝了就是有几年你一定要换药嘛，因为你的药物不能 control 的嘛。但是我的药到今天医生也没有换我的药，他讲保持得很美。然后还有一个最神奇的就是我自己本身的儿子，有一天突然间晚上8点多的时候，你感觉到他好像要生病这样子，他的眼睛好像有看到很热了啦，就是要发烧那种，我就很不懂要怎样嘛，要给他吃药他又不知道要吃药的，然后我就问美珠姐，问了美珠姐，她讲你赶快给他喝莫林嘎，我就直接给他喝莫林嘎。很神奇的是，我晚上给他喝莫林嘎，这个莫林嘎 Elixir 1包啊 ，the next day morning 啊，他起来完全没有事情哦，没有发烧，没有什么，就是很神奇咯，对这个产品 ，OK。过后越来越对这个产品有信心，过后我就在群里面分享，忽然之间就进入 MCO， 就是我们 COVID 的时候了。因为我开始喝的是2019年嘛，对，然后现在就进入 COVID 的时候，那也严重的时候，就我们看到，有的人的父亲因为他的血氧低怎么办？然后刚好是有看到莫林嘎有一个见证，就是莫林嘎 SBC， 所以有一个前线中了，就是喝了有好，然后那时我也是抱着好奇，真的是有这么打工吗？对不对？然后我就跟美珠姐，我就介绍，我们就送那个也是朋友的爸爸啦，买一盒 SBC 去送他，给他 try。那你知道他喝了，他是早上喝1包，跟晚上喝1包，也是1天喝2包咯。第3天，他的孩子抱来讲，我爸爸的 COVID 真的好了很多哦。那时我们看到有第一个见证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信心来了。就在 MCO 的期间，我们帮助了很多人，包括孤儿院啊，也是美珠姐他们也是有几位善心人士，因为孤儿院是没有本事的嘛，就是一起拿来捐献给这些孤儿，因为他们孤儿中不是一个，他们是好像火烧连环船这样子，全部一次过好不朗中到完，就说我们就开始给他们喝了这样子。然后最近是有一个是刚刚前几个月是有一个文正的中年级的，也是中到他的血小板很低了，然后
也是我立刻问美珠姐妹，快给他，也是拿这个莫林嘎 SBC 给他喝2天，过后他可以出院了，也是很神奇。所以说真的很感谢莫林嘎，真的帮助了很多人啊。所以说真的很感谢，也是美珠姐和她一群的好友在介绍之下也帮助了很多人啊。OK， 谢谢。